观众朋友大家好，今天是8月16日星期四，欢迎收看本期怼文啪啪啪。首先是明星简讯，之前林更新王丽坤被拍同游台湾疑似作势恋情，如今又被网友扒当初不止游玩，林更新还陪同王丽坤去给脸打了针，并晒出脸前后对比图，说的又鼻子又眼。20岁的蔡徐坤喜提 Element 九月刊封面，成为今年首个拿到九月单封的九五后。接下来是影视剧方面的消息，香蜜沉沉烬如霜等轮杨紫发糖，下凡历劫的一王一本正经撩拨剩女，情话六道不用打草稿张口就来，到处宣扬本王不能人道，坏了我的清誉，日后本王要是落个鳏寡孤独的下场，谁来陪我？你吗？《延禧攻略》魏璎珞得知西巴烂二卿害死自己的富察皇后姐姐，玄奇进宫四毒就结束了二卿的小贱命。下面一则消息来自综艺圈，《爸爸去哪儿6》又延播，官方的解释是要对节目内容进行精细调整。幸福三重奏，大 S 听到福原爱给江宏杰剥虾后很吃惊，当场传递预付数。我妈就说吃虾一定要是男人帮你剥，所以我嫁给我老公之后，他如果不帮我剥，我也不想；他如果帮我剥，我就吃。更有意思的是，网友看到陈建斌的种种言行后，竟开出了自己是女版陈建斌，蒋勤勤是亲妈的脑洞。最后来关注社会新闻，江西抚州某医生因工作疏忽给数名患儿注射过期药物，家长却讨说法，院方却说过期了也不要紧，没有什么危害嘛，对身体没什么危害，你要负责任。以上就是今天怼文啪啪啪的全部内容，我是明思阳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